刚刚全世界最有钱的男人诞生。一暴涨暴涨暴涨。7月18日市值首次突破9000亿美元，股价涨到 1858.88 美元。8月30日该公司股价超过2000美元。9月4日市值终于超万亿，股价一度达到 2050.50 美元，创造了盘中新高。刚刚过去几个月，亚马逊的股价上涨速度简直就像坐了火箭，暴增之势令人瞠目结舌。随着股价的暴涨，亚马逊成为继苹果之后第二家市值超过10000亿美元的美国公司。过去五年，亚马逊股价上涨超过 600%。近2018年至今，亚马逊股价已经飙升约 75%， 公司市值增长超过4350亿美元，其目前的市值相当于沃尔玛、Costco 和 Target 等传统零售企业的市值总和。与此同时，由于股价的上涨，亚马逊创始人杰夫·贝佐斯的身价也随之水涨船高，仅在今年，贝佐斯身价就暴涨了665亿美金。665亿美元是个什么概念呢？它比联邦快递公司的总市值还要多。但是这一增量就能够让贝佐斯成为全球第七大富豪，超过了墨西哥电信大亨卡洛斯。注意，这只是今年的增量。根据实时更新的彭博亿万富翁排行榜显示，贝佐斯总净资产已经达到1656亿美元。毫无意外，富豪榜榜首的位置被亚马逊的创始人兼 CEO 杰夫·贝佐斯 Jeff Bezos 占领，净资产比排名第二的比尔·盖茨足足多了675亿美元，创造历史。创造历史是不仅是亚马逊公司的市值破万亿美元，创造历史的更是贝佐斯成为全球千亿美元富豪第一人。二1995年贝佐斯用30万美元的启动资金在西雅图郊区租来的车库中创建了全美第一家网络零售公司亚马逊。那时候亚马逊只是一家小网站，后来亚马逊慢慢发展成世界上最大的网上书店，之后一步步扩张打造成为集电商、云计算、人工智能、线下零售于一体的科技巨头。2000年很多人还不知道电子商务是什么，但亚马逊市值已经达到了210亿美元，以惊人的成长速度创造了一个网络神话，客户突破了1500万，并拥有3万个委托机构，将传统竞争对手远远地甩在了身后。它改变了这个世界的购物方式和阅读习惯。现如今，亚马逊已是1万亿美元的庞然大物，拥有 57.5 万名员工，与苹果、Google 和 Facebook 一样，成为举世闻名的科技巨头之一。它的成长速度迅雷不及掩耳。但是如果你以为贝佐斯只靠亚马逊就挣到如今的身家，那你就有点天真了。要知道，亚马逊的唯一创始人是贝佐斯，而贝佐斯的公司可不止亚马逊。在亚马逊外围，贝佐斯俨然是一个投资狂人。早在很早之前，贝佐斯就创办了一家公司 Bezos Expeditions 贝佐斯探险，专门负责管理他的风险投资。除了创立投资公司，贝佐斯还经常以私人名义参与了众多投资，不仅私人投资了如今最大的竞争对手之一谷歌，参投 Twitter、Uber 和 Airbnb 等如今在各自领域称霸的科技公司，买下美国首都最大最老的报纸《华盛顿邮报》，还砸下10亿美元要造火箭飞船把人类送进太空。从海底到航天，从科技到手工艺品，贝佐斯的投资覆盖到医疗、教育、设计、社交、搜索、娱乐、短租、打车、商务、新闻、问答和生物科技等多个行业，这些才是撑起贝佐斯千亿美元身价的投资商业帝国。贝佐斯就是这样一步步从一个普通人变成了世界首富。他的成功没有一夜暴富和光环背景，凭借自身努力和不断进取去走到了今天。面对机遇，他每次都毫不犹豫牢牢抓住。三，正是凭借亚马逊飞速的发展和贝佐斯出色的投资，
贝佐斯的个人财富在今年每小时平均增加大约800万美元。而据专业人士的分析，从长期来看，漫溢市值绝非亚马逊的终点。从只卖书到什么都卖，再到在零售和智能家居领域的不断扩张，亚马逊正焕发着越来越强大的生命力。同样，1656亿美元也不会是贝佐斯的终点。从卖书起家的贝佐斯，如今他的商业版图已经覆盖到全世界，无论是发展亚马逊的零售、AWS 云服务和 AI 应用，还是投资科技、教育、医疗等等行业。可以预见，贝佐斯和他的亚马逊未来的路还有很长，将制造更多更大的奇迹。从一穷二白到创立的公司市值突破万亿，这才叫富可敌国。从白手起家到身价千亿美金，平均每小时赚800万美元，这才叫世界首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